朋友们，晚安！感谢您准时收看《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翟轩。马上来欢迎一下这个阶段加入我们讨论来宾，退役中将帅化明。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时事评论员张宇轩。主持人好，观众大家好。还有资深媒体人陈辉文。大家平安。好，立刻看一下这个昨天郭台铭啊讲了一句柯南说的话，什么话呢？真相只有一个、啊、他讲到说这个蔡政府挡 BNT 的事情现在已经延烧了几天了、哦、因为他就讲说啊，当初就是有被蔡英文被蔡政府给挡啊，那他说近日会来陆续公布这个疫苗采购的过程，他说真相只有一个，目的也只有一个，如果一个政府抛弃人民，人民也会抛弃你啊、哦、那他讲说呢这个BNT 一剂啊、哦、大概是买$31+哦，大家不了解政府采购价格为何要封存30年哦，因为一剂 BNT 大概不到$15哦，那代理商定价加一倍，再加上运输的费用哦，所以大概是$31+。但是呢，现在买疫苗是用这个纳税人钱买的，他讲的就是这些高端啊，什么或者是其他的这些疫苗的价格，到底为什么要封存30年？他又提出了他的质疑。那昨天徐巧芯哦，也去参加了这个薛明志哦，这个挺郭的参宴。那在场的委员非常的惊讶，说哇，原来疫苗采购的过程有这么多的秘辛哦。昨天巧芯在这个参加完参会之后，就是自己到了他的频道上面来开直播，还原了一些内容哦。他说，所谓的外界讲到，哎，郭台铭不参选的那一封信哦，是由这个李大为转交给这个蔡英文哦。信中讲说，如果你们是怕我出来选才不让我捐疫苗的话，我可以承诺之后全家移民不跟你们争。那郭台铭原本还要买1500万剂这个 BNT 疫苗哦，可是蔡英文说只可以买1000万剂，另外500万剂要交给台积电来买。所以是不是有一点呼应到说，哎，蔡英文就是很怕所有的功劳全部被郭台铭给抢走呢？那我们来听一下巧芯完整的讲法。2024愿意全家移民，这个姓氏有到小云手上吗？有吗？就是那个会，为什么召开那个会？就因为这封信，他才愿意，他才召。好，就改掉这一段，演出的时候改掉这一段没有功能，没有承诺书，因为一直外传说你有承诺书，他这不是所谓的承诺书，但是他确实有说有写一封信。我第一封我自己写的时候，说给你大家说有，我说我写那个有，我说我自己写，我他不是说他叫我逼我写，就是我说如果说你让我说觉得我是利有余力的话，我愿意全家移民。如果说哈，如果说你觉得我会让你有疑虑的话，我愿意全家移民。但是呢，我就是希望可以帮大家买疫苗。对，所以现在开始，郭台铭陆陆续续揭开了当时大家很多外界的疑虑哦。那现在当然，这个原稿说还在郭台铭的手上。那我们来对比一下哦，就是郭台铭其实这几天在讲说，他从5月23就讲说要买 BNT， 一直到6月17这段期间，蔡英文都没有给予正面的回应哦，一直到6月18他下最后通牒写在脸书上头，到6月18的下午才跟蔡英文，还包含了这个慈济、台积电一起到了这个蔡英文的面前，大家来谈论这件事情哦。那我们来对比，就是蔡英文其实刚好就是在这段期间，大家还记得2021的5月8啊，蔡英文就突然这样子开了一个记者会啊，然后就告诉大家7月底要供应第一波的国产疫苗哦。而且呢，这个当时其实郭台铭就是在这个时间点讲说啊，会向国外来采购疫苗，所以从头到尾是为了护航高端，所以才要有阻挡这个郭台铭的这些行为吗？现在是有待我们的官方来做一些回应哦。那再来，我们来看看现在政府拿台积电当挡箭牌嘛？因为这个台积电的说法哦，现在这个总统府这边讲说，哎，台积电讲法不是这个样子啊。台积电说，在永续报告书里面哦，刘德英是讲在政府的协助下成功采购了疫苗。那总统府讲说，政府没有阻挡，也绝对不可能阻挡哦。郭台铭不实指控，请立刻停止不必要的政治操作。所以你看，王定宇又跳出来讲啊，你相信台积电还是相信郭台铭啊？可是这件事情也不光是只有郭台铭讲，我们翻开过去这些记忆中的一些报道哦，当时这个慈济也是有打脸陈时中啊，爆了这个 BNT 的内幕啊，说这个拆复必泰的布条不是台积电啊，是慈济的志工把这个复必泰的字条给拆除了，所以飞机抵达的时候，大家讲说，哎，为什么机门不开呢？然后有一个人神神秘秘的进去拆掉了这个复必泰字条，都是这样子还原啊。那当时这个蔡英文不是
是也是这样跟这个证严法师有这样相关的这个视讯吗？所以慈济也是后来经过一番波折之后，才帮忙也买到了这个 BNT 哦。所以后来这个慈济的执行长也是因为好像心里面有很多积压的秘密，才接二连三的爆出来。所以网友就用王定宇同一句话就在问啊，那你是相信慈济还是相信蔡政府呢？所以现在这种方式，蔡英文想要掩盖大家的过去记忆，恐怕没有那么容易哦。那再来我们看一下。还不光是我们刚刚讲的慈济啊，这个远东集团的徐旭东之前也是讲说想要买疫苗也被拒绝啊，林柏峰也是说要买疫苗，然后被沈荣津讲说别找政府麻烦呐、啊。难道你们这些大老板们全都是串通好要来黑这个蔡政府的吗？那如果真的是这样子，那蔡英文为什么不赶快告郭台铭？郭台铭讲话有错的话，你不是都会马上动作吗？就像那时候网络上面有这样的假讯息说，哎，什么蔡英文跟赖清德在生日夜打起来了。然后说那个总统府讲说啊，这是假讯息，赶快就报案了。如果这些都是假讯息，不是应该要这样子当机立断的来处理吗？那再来我们看看啊，这郭正亮也是看不下去，他说这个林玉婵哦，你这样一直出来在那边讲说啊，这个是没有的事情啊，郭台铭怎么乱讲话啊？蔡政府你开放疫苗啊，就是被现实给逼的，所以你林玉婵应该要去恶补那一段历史。明明人民都记得，为什么林玉婵你不记得？那柯文哲更是讲，人民都看在眼里啊。你不要忘记当时哦，他说北市府其实也有尝试要去买，结果是怎么样？大家都还记得啊。好，我们先来问一下将军，这个疫苗，我们这两年过了很痛苦的事。当这个 COVID-19 爆发的时候，很多人濒临死亡，那这个时候政府应该说救死亡为王于马上嘛，疫苗对不对？你自己做不出来，你怎么不开放人家去买呢？人家去买。左主右党还到处放话，我给各位算一算啊，到最后为什么郭台铭把这个信就我不跟你竞选，你才开放，开放多少？1000万剂。各位想一想，台湾2300万人，一人要打3剂的话，起码要6900万剂，万剂到7000万剂。那第一期第一针你说2500万人嘛，他只给你1000万，要给台积电500万，他还有扩大留给谁？那又是给高端嘛。他种种作为，他这个护航高端已经到了很恶劣的地步。你像市政府要买，慈济要买，他都不给，为什么不给？那你要开放就2300万剂，你就第一次就开放了嘛。所以他从这个当初政府投资高端，高端炒股票获利的一票人，我想各位观众大家还记得，我们那时候好多国家队啊，对。口罩国家队，你应该是赠送啊，哎，卖你那么贵，还从这里面赚钱。试剂也卖得很贵，政府也赚钱。到这个维莫西德的这个解药，莫德现在也很贵。哎，这种事情是政府应该拿出钱来解决这个瘟疫的问题，结果还从这里面不断的赚钱。所以你把这个草菅人命的这种态度，而且还在这里从发国难财，你叫我们怎么会看得起这个政府呢？今天你要问我相信郭台铭还是相信台积电？台积电我们看看它的记录，张总我讲了，台积电以美国是不赚钱的，是不可行的。刘德英也是被王美花逼的要去那边设厂，护国神山一下拿出4000-5000亿去外国人投资，那台湾将来怎么办？所以你看这个政府的态度，无论疫苗这两年啊，不断的用国家队来赚钱，耽误了老百姓救治的这个时机，也死了什么万把人，对不对？这条人命该给算。今天郭台铭干脆拿出一个，你不是怕我跟你竞选吗？我全家移民哦，你才放心。你把政治考量也比人民的生死看得要重。所以这个问题，民进党到现在为止这种叫做倒行逆施啊，已经让人民非常厌恶了。今天郭台铭提出来一句话，这个 BNT 的底价是多少？15块美金，加上中间商的加码运输费，那你应该是31块就买得到了。那现在到底政府后来买的价钱是多少？为什么要封存30年？什么东西见不得人呢？见不得人东西，中间就有鬼嘛，这就很简单的道理。所以
我们在这两三年看来，这个政府不管是风电、绿能，到处都在收刮台湾老百姓的财产，而且成就某些人不当获利，就这么回事。好，我们来问一下辉文哥。翟轩，你这现在问题问我，我可不可以2025年再回答你？现在2023年了，郭台铭买疫苗是2021年了，他2023年才公布真相，所以我也比照郭台铭，我2年之后再回答你这个问题。我可以先领钱吗？好，这样不能领钱哦。那我还是讲一下，这个基本上郭台铭跟罗有志的这个目前的状况差不多，就是用讲的，他用讲的啊。那时候讲的，我没有看到任何的这个证据啊。那罗有志是更有耐性，2014年他说侯友宜敲他500万不要选，2014年他到2023年才把这个事情讲出来，罗有志忍了9年啊，这个我是没这个耐性了哈。那刚刚讲说这个提告哈，这个蔡政府有没有去告这个郭台铭？那像侯友宜也没有去告罗有志啊，所以就是侯友宜默认了，或是侯友宜心虚吗？我觉得用这样解读也不好哈，因为就像我刚刚跟大家讲说，为什么在这个时间点，郭台铭用的这个框架？各位观众朋友，上个礼拜 WHO 他才把整个这个 pandemic， 他把这个紧急状态把它结束啊，可是我们到现在已经，很多人都脱口罩了，很多都解禁了，我们还在炒疫苗，为什么？因为这个是郭台铭他设定的议题啊。他上个礼拜由陈玉珍开始出来帮忙，他就是要大家去讨论这个，就是讨论你们就在开始谈疫苗，我有这么容易上当吗？李大伟已经否认了，李大伟已经否认了。我们要跟观众朋友 update 最新的讯息，李大伟呢？观众朋友，你不要忘，李大伟是国民党的，你不要以为李大伟是民进党的。那李大伟他到蔡政府去任官，其实很多国民党人是吐他口水的，所以我可以告诉你，李大伟根本不是蔡总统的心腹啊！这种事情怎么可能叫李大伟去做呢？虽然他当时是总统府的秘书长，可是蔡总统，你觉得蔡总统会信任李大伟吗？我是不相信啊！郭台铭的脸书说，李大伟对他讲说，大小姐叫你不要买的，李大伟会称蔡总统为大小姐吗？我也不太相信啊。我也不晓得为什么会是李大伟，那李大伟基本上是否认这个事情。至于所谓的信或者承诺书，我要跟各位观众朋友报告，那个东西是没有任何的效力的。我今天给你写个承诺书，我全家移民美国，我绝对不这个绝对不选2024总统。这种就算是承诺书或者合约或什么的，这是无效的，这是没有意义的。这怎么会有人去签这种东西呢？对不对？所以我的结论是这样子哦，各位观众，你不要急着跳进去疫苗的这个框架里面，防疫这个事情绝对是蔡政府的失职，这个是没有问题的，因为怎么可能让民间团体去买疫苗？买疫苗是因为你政府去买，怎么会最后是台积电跟慈济还有鸿海去买呢？这是不对的。好，但是郭台铭的企图是把这个事情作为他拼国民党总统征召的最后一个杀手锏。好，那大家记得哦，这 BNT 我背哦，好，大家感谢我，这我买的，他是要 recall 这个事情啊。好，那我个人觉得这个是两件事情，我是把它拆开来看的。要谴责民进党蔡政府防疫的失败，我讲的比谁都用力，但是郭台铭的这个哈居心叵测，拿这个来操作，我是提醒郭台铭，这是一个双面刃呢、啊。你操作的好，你会得分；操作不好，我觉得不是很恰当。不应该操作这个议题，你应该是展现你的强项，就是你因为你的竞争对手是侯友宜嘛，你要凸显是你跟侯友宜最大的这个优势在哪里？不是买疫苗啦，买疫苗这是大家欠你的一个人情。那你看那个宋楚瑜，我讲宋楚瑜当我的结论好了。2000年宋楚瑜选总统的时候，宋楚瑜只输阿扁30万票，那阵足侪中南部乡亲瞪我宋省长起来，我欠你的情嘛。好，宋楚瑜那时候就当善财童子，什么什么各个地方的建设，他都哦惊套套。啊，我欠你的钱，我这张票害你嘛。好，但是2004年宋楚瑜跟连战搭档他出来选的时候，他票就没那么漂亮。为什么？我都点盖的，我都害你啊嘛。那现在大家欠郭台铭买疫苗这个情是在的，但是翟轩，我的意思说，我欠你这个情，你来搞我拖的时候都没那个情啊啦。是哎，我主动甘愿的把这个钱还给你，那个才安内够给带啊！你搞透的时阵啊，都无意思啦。我不晓得郭台铭听得懂听不懂，因为他台语不是很好。好，宇轩，
我先过去其实大家讨论到2022年说民进党最大败最主要原因是什么，有的很多人讲很多说侧翼网军论文等等等，但其实民进党自己归纳最严重的一件事情是什么，就是疫情，是疫苗造成民进党2022大败，这是他们自己人都归纳出来的一个结论。好，那你说郭台铭在这个时间点提及到这个议题，我帮大家重新爬述一下，其实不是只有郭台铭被挡疫苗这件事情，慈济有没有出来讲这件事情，佛光山有没有遭遇到这件事情，你说好，这两个我们都不谈，我们再回溯到更早好不好，在2020年最早的苦主想要引进 BNT 被阻挡是谁，是民进党自己人，是林权，是台湾东洋。所以在那个时间点本来他们就打算要进口所谓的 BNT， 结果当时被陈时中竟然用说哎呀也不知道有没有用，甚至呢把这个剂量怎么样进口只压在200到500万，所以根本对方就不愿意输出嘛。最后这件事情就破局了，这是第一个烂伤。所以是到之后才有了郭台铭在五月份，大家可能都忘记了，因为很多人都很健忘，五月份其实它有一个特别意义，那个是台湾疫情爆发最严重的时候，开始爆发的时候，所以不只是郭台铭，包括很多的企业界宗教团体都开始想方设法就是要把这个疫苗给引进到台湾，因为当时台湾的疫苗确实就是不足。所以在这个前提之下，郭台铭从五月开始提出这样的请求，并且在五月底把这份所谓的申请书递交到卫福部。大家知道说郭台铭最后这1000万剂是什么时候才进来的吗？是到2022年的1月。所以总共时间是从五月份一路拖到1月份，拖了这么长的时间点。所以就问这当中有没有问题，当然有啊。那 最主要的关键是在于什么，最主要关键在于 EUA 嘛。那个时候卫福部提出了非常多的要求以及非常多的原则，总共8项，所以你必须要符合这8项，并且要从原厂直接进口，甚至是还有曾经闹出什么关于复必泰这个相关的字样是不是从上海复兴转过来，这些种种的问题跟疑虑都存在于意识形态凌驾于国人的健康跟生命之上。我就问，如果当时五月份提出申请，政府能够用最速件，我也不要求多，就提早3个月就好，大家可以去看看在那个3个月的期间有多少人确诊，甚至有多少人造成生命的消失，这个通通的账都得算在政府头上。所以你更不要讲到说后续的慈济为什么终于可以引进，他可以引进是因为他参照所谓 BNT， 也就是郭台铭的模式，才有办法顺利的把这样的疫苗给进口到台湾。所以这些历史跟脉络，蔡政府现在用一言以蔽之，做一张懒人包，做一张图卡，就跟大家讲说事实真相不是这样。但人民真的有这么健忘吗？过去血泪斑斑，这些曾经确诊的、曾经受害的，或者是当时打不到疫苗的，其实记忆都还存在人民的心中。对，现在既然是要选下一任的总统的话，大家都会把过去这段日子蔡英文做的种种通通都会再拿出来检视，特别这个疫情是大家印象格外深刻的，很多人等于说从疫情里面保住了自己这条命，所以当然大家会要再拿来讨论。那刚刚这郭台铭，我们制作人传给我就说在好像30多分钟前有特别又 po 了一篇新的脸书，他就说因为现在大家在讨论李大为这件事情嘛，到底谁帮蔡总统传话，他说他手上有这个相关的证据，他说他有必要的时候会再做一些整理公布。好，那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之后马上回来。对，